工作完最麻烦的从来不是收工具，是善后清理。吸尘器的选择很重要，有线型太麻烦，桌上型吸力小，内建电池型还要等充电。产品做了一件很简单的设计，采用市面最通用的木田电池接口，不需专用，不绑电池，用完一颗再换一颗，工作再也不中断。15000 PA 超实用吸力，桌面、车内、室内一次搞定。采用 HEPA 等级滤芯，可以直接水洗。干了继续用，最省耗材，不闷堵，吸力长时间稳定。机械堂严选 KGB，专为真正使用工具的人设计。